洛杉矶净宗学会的同学们，今天难得有这个机缘，我们在网络上联系，我看到传过来的大家的问题啊，一共有14条，那么我在这个地方呢，一一的为大家解释。在没有解释之前，我有几句话了给诸位报告。上个星期，我偶然在李默元居士桌子上看到一本《木西》第41期。现在的杂志变得非常好啊，越来越殊胜，确实能令读者看到生欢喜心，这个是你们的成就。我在里面看到一篇世纪末的一个惊人的统计数字，我看到之后确实非常震惊而令人担忧。如果这个数字是确实的，我们这个世界下一代非常可悲。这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啊，我将这个统计这一页印成单张啊，分送给此地许多同修联友啊。美国社会有这个统计，其他国家地区他们没有统计。我们相信情况也相差不会太多，我们面对现前这个问题应该怎么办？最有效果的方法就是要为社会大众，特别要为青少年详细说明人生宇宙的真相。就像佛在《华严经》上所教学的三个重点，第一个人与人的关系，第二个人与自然环境的关系，第三个人与天地鬼神的关系，这是伦理的教育，是道德的教育，是真实智慧的教育。我们要很认真很努力的来做。我在新加坡，不但我们自己要认真努力去做，而且我把这个讯息传达给新加坡9个宗教啊，他们的领导人，希望每一个宗教对这个问题都同样重视。我们把宗教教育这个工作做好，这才是真正的慈悲济世。我想我们同修一定要有同感。这使我们联想到印光大师在清末民初
他为什么提倡《了凡四训》《感应篇》《应知文》啊？这都不是佛教的。儒家的经论好，佛家的经论也好，救急来不及了。印祖提倡这三样东西，道家的啊，可以救急。了凡四训教学的宗旨是让大家真正认识因果，深信因果，种善因得善果。感应篇跟应知文确实能够帮助我们反省检点自己的过失，能够把自己的毛病过失改正过来，社会就有救了。佛在大经里头常讲啊，医报随着正报转啊，医报是物质环境啊，正报是我们的念头啊。啊，佛曾经说多次，一切法从心想生，所以我们心善、念头善、行为善，这个世界灾难就会消除了，就善果啊。如果心不善、念头不善、行为不善，天灾人祸通通都来了。确实，医报随着正报转啊。我们佛门四众弟子都有自度度人的使命，啊，自度度人最有效果。印祖提的这三样东西，是非常有价值的，啊，值得我们学习，大力去弘扬。啊，尤其讲这些因缘果报，必须要拿出证据出来。这些证据越是眼前的越好。啊，如来教化众生三种方式，一个是给他讲理，第二个是劝导他，第三个是拿出证据来给他看。啊，六道轮回是真的，不是假的，是事实。啊，我们也在收集这些资料。啊，当然，最有效的办法是在电视上广播。啊，把救世的正法送到每一个人的家庭，啊，让大家普遍能够接触得到。啊，我们净宗学会最近设立一个 VCD 的小型工厂，诸位在下面都能看到了。昨天李文法居士告诉我，我们立刻就可以生产。啊，我们利用这些工具，帮助全世界的一切大众啊，醒悟过来。这样才能够救自己，才能够救社会，救众生。
这是我看《木须杂志》这一篇报道，啊，深深的感触。啊，那么现在我们开始答复洛杉矶同学的问题。啊，第一条，弟子有一位朋友，在认识念佛法门之初，因为周围环境嘈杂，邻居的噪音与摇滚乐声影响念佛，于是就顺着各方音声节奏念佛名号，非常勇猛精进，但是进入了不寻常的境界，往往四方所有发出音声的来源都在和他通讯息，以至于身心失去平衡，健康情况很差，十分危险，大两个月之久。啊，后来他强迫自己读经典，发现呢身根上太执着，于是在佛前礼拜忏悔，虽然好转，但未恢复。啊，他下面问了三个问题，这是我们了解他的状况。第一个问题，他说他用口念佛，能克服内在所听到的念佛声音和干扰辱骂声，唯体力太差不能持久。可是啊，用心默念佛号时，会听到其他声音在同念和同唱，他可以随所听到的音声同念佛号吗？可以。啊，可以随顺外面的音声一同念佛。你为什么会受到干扰，会失去身心平衡呢？这个里面呢，总不外乎妄想分别之处，就会有这个现象。如果离开一切妄想分别之处，这种念佛方法是非常好的方法。啊，不分别不执着，普贤菩萨教导我们的恒顺众生随喜功德，这是最上乘修学的方法。啊，那么刚才有同学问怎么样能见性，这是见性的方法。啊，见性是见性，只要离开妄想分别执着你就见性，只要你有妄想分别执着在，你永远见不到。啊，第二，他在诵无量寿经时是否暂时不用念佛号？这当然的。啊，诵经的时候决定不念佛号，一面念佛号一面诵经，佛号没有念好，经也没有诵好，两边都失掉了。啊，心不可以二用啊，念佛号的时候专念佛号，万缘放下，啊，诵经也放下，诵经的时候也是要万缘放下，念佛号也放下。啊，你这个心能专一，专一是功夫，分散功夫就完全破坏了。啊，这个道理要懂。第三，他知道自己修行所犯的错误，今天希望告诉诸位同修，但是内在的声音虽然都是幻境，可是也很真实的警告他不可以告诉别人。他认为应不惧怕内在音声和威胁而告诉大家他的情况，这种想法是不是对？对的。如果你内在要是有声音，那你已经被别人控制了，
这个就是《楞严经》上所讲的五十种阴魔。啊，为什么你会被魔控制呢？必定有因素。啊，你要把这个原因找到，把这个原因消除，啊，你就能恢复正常。啊，为什么会被魔控制住？总结《楞严经》里面的教诲，都不外七情五欲。啊，你在这个境界里生欢喜心，就欢喜魔来控制你；你有恐惧的心，就有恐惧的魔来控制你。所以《维摩经》上讲啊，平常心是道啊。啊，平是什么？平等。常是永远保持平等心，保持清净心。无论什么境界现前，都不执着，都不分别。这个境界好境界啊。啊，境界现前的时候，你起了妄想、分别、执着，哦，这是好境界。你看我有，别人没有，哦，我有功夫，他们都不如我。好了，你就被魔控制住了。啊，所以佛在楞严会上教给我们，无论什么境界现前，不要理会，就是好境界。啊，决定不可以执着。啊，一执着，往往就被魔控制住了。啊，只要你有所好啊，人家就可以控制你，就可以干扰你。你一无所好啊，别人对你是一点办法都没有。啊，念佛对佛也无所好。永远脱离魔的控制。啊，为什么说念佛对佛也没有喜好？佛是自己的清净心嘛，是自己的真心嘛。佛家讲到究竟极处，自信弥陀，唯心净土。你才有喜好，你就动了感情了，你就迷了。那一念喜好，贪心呢，贪烦恼啊。所以你不是正常的。正常的，无论修学哪个法门，七情五欲统统远离了。啊，所以我们提倡的都是根据佛陀的教诲，总结佛陀的教训，我们用真诚心，用清净心，用平等心，用正觉心，用慈悲心，利一切相，修一切善，就对了。啊，第一个问题啊，我就解答到此地啊。第二个问题，他说弟子念经念佛，将功德回向求生净土，同时也将此功德回向家亲眷属，希望他们消灾延寿。这样做是否如理如法？因为家人不学佛。回向家属消灾延寿，是否算是心有所求？
是否会影响自己求生净土的效果。这个问题是有很多层的境界在其中。如果你用的是真实心，效果就非常显著。如果你还是没有离开妄想分别执着，你的效果很微薄。啊，什么是真实心？觉明妙行菩萨教我们对净宗法门、对阿弥陀佛、对极乐世界一真庄严不怀疑、不夹杂、不间断，这就是你真心念佛，功德不可思议。你不回向，你的家亲眷属也得福报。那为什么？他跟你有关系嘛，他会沾你光嘛。你做佛了，这是佛的家属啊，菩萨的家属啊，天龙鬼神见到都要尊敬三分呐，这沾光了嘛。这叫真正回向啊。自己没有真正成就，你说我回向拿什么东西回向给人？拿出自己的成绩啊，荣耀你的父母，荣耀你的祖先，荣耀你的家亲眷属。佛法跟世法没有两样。正为他们回向念，就是为他们真修。地藏菩萨本愿经里面，光目女、婆罗门女就是很好的例子。啊，他为了要救度他的亡母，真干了。啊，很短的时间，自己功夫成就了。所以他的亲属得度 啊，你要想想他亲属为什么能够脱离地狱啊升天呢？如果不是亲属堕地狱，他就不会那么认真啊，不会那么用功啊。啊，他的成就是他的眷属堕地狱才逼着他非用功不可，所以他成佛成菩萨了。谁叫他成佛的？他那个堕地狱的父母叫他成佛的，是这么个功德啊！啊，他自己要不能成就，啊，没有真正功夫，怎么回向也是枉然。我们明白这个道理，这个超度真正道理在此地啊！啊，你为苦难众生真修行。啊，真的成佛，真的成菩萨了，这些苦难众生都得度了。啊，灾难呢都消除了，纵然不能全消，也减轻了。啊，所以不是凭口啊，是凭真功夫啊。是不会影响自己，自己要真正成就，啊，才能帮助别人消灾免难，啊，真正开悟啊，真正契入佛菩萨的境界，啊，这里面有个关键问题，
我们凡夫学佛最大的障碍，自私自利，这个念头要把它不能够舍得干干净净，肯定你不会开悟，你不会证果。念念为众生，念念为社会，没有丝毫自私自利的意念，你就有成功的希望。啊，这个自私自利是我执啊，舍掉自私自利破我执啊。我执破了，证阿罗汉果是轻而易举的事情啊，而且比阿罗汉殊胜太多啊。为什么呢？你学的是大乘，你证的果位是菩萨啊，大乘圆教其性位的菩萨就等于阿罗汉果啊，在断烦恼的功夫跟阿罗汉完全相同，但是智慧功德远远超过阿罗汉啊，这是大乘佛法的殊胜啊。啊，所以要知道啊，起心动念都为自己着想，这大错特错啊！无量劫来的修学之所以不能成就，就是这一个错误念头害了啊。我们虽然想念念帮助众生，念念总是想不起来，总是会疏忽啊，天天在犯过失啊，没有法子去帮助一切众生觉悟，帮助一切众生呢，契入佛菩萨的境界第三个问题，有一位87岁肝癌末期的老人家，以前从未念佛，在临命终时没有痛苦，神志清醒，大约在临终两小时前才开始跟着助念莲友念阿弥陀佛圣号，念到最后阿弥陀佛的佛字，咽下最后一口气，神态祥和。老人家是否决定往生极乐世界？如果不是往生极乐世界，那么他可能往生何处？这个瑞相好，他的缘分好，最后一念念的是阿弥陀佛，如果他有心求生极乐世界，就决定得生啊，毫无疑问的。他跟着大家念佛，他没有意思求生极乐世界，那就不能往生了啊！不能往生，他这种念佛的功德决定是人天福报啊，只看他自己的愿望啊。如果没有往生的念头，而真正有念佛的这个意愿啊，所以念阿弥陀佛不想往生极乐世界，这个人多半升天啊。如果还常常想着人间的富贵，那就到人道来了啊，决定不会堕三恶道的啊。所以这个机缘呢很难得，这是临终预言殊胜。第四个问题是，念佛人欲知实质，
是预知自己阳寿已尽之时，还是以生死自在，想什么时候走就什么时候走。在往生传里，许多人念佛三五年往生，是念得生死自在了，还是刚好到那个时候阳寿已尽，生死自在还落不落因果？念佛人欲知实知，是知道自己什么时候往生，但是居立生死自在还不能确定。生死自在的人想什么时候走就什么时候走，那是至少啊功夫成片，这里面也有等级啊，像无量寿经上讲的三辈，上辈功夫成片的人行，可以在这个世界上想多住几年就多住几年啊，想早一点走就早一点走，真正是自在啊。这个是佛家讲了生死了啊，这种人有不是没有啊，但是很少啊。他要在这个世间多留几天或者多留几年，他不是为自己啊，如果是为自己决定不可能，他根本就没这功夫。留在世间是度众生，多带一些人到极乐世界去啊。那么这个里头还有条件，有没有缘分？佛不度无缘之人的，哎，他觉得他自己缘还不错啊，确实可以能多带一些人多住几年嘛。如果缘分已尽，没有人相信他的，没有人接受他的，那就赶紧走了啊。所以他住世不住世不是自己，是与众生的缘分啊，绝不是贪念这个世间，哎，我再多住几年再多活几年，这个念头是错误的啊。这个不是佛菩萨的意念，这是凡夫的情执啊，这个我们一定要清楚要明了。那么至于我们在净土圣贤录往生传上看到三五年往生的，绝大多数是他功夫成就的，而不是寿命刚刚好到啊，刚好哪有那么巧啊，哎，那么多人啊啊，这是自己功夫成就了啊，成就自己虽有还有阳寿可以舍掉可以不要了啊。你像这个社会多乱啊，这个世界坐卧到了极处了，有什么好留恋的？所以功夫成就的人哪个不想赶快走 啊就是这个意思啊。他不走的，成就而不走的，决定有很大的法缘啊，那就为了帮助众生啊，生死自在呀，还落不落因果？这有一点像禅宗野狐禅的故事了。拜障大师答得很好，大修行人不昧因果啊。野狐禅那个狐狸精问的是还落不落因果，祖师给他改一个字啊，不落因果改成不昧因果啊。你说这个不落因果又变成狐狸精了啊。不昧因果，因果确实有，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啊，不是说
这个生死自在就没有因果了，这个讲不通。啊，释迦牟尼佛久远界成佛了，到我们这个世间来实现，还有3个月马没之报，这就叫不昧因果。啊，那么由此可知，我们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要慎重。啊，你造作的恶因决定有恶报，成佛还是要报，不能说成佛就不报了，没这回事，理上讲不通。成佛也要报，成佛报是佛清楚，过去什么因，现在受什么果报，哎，欠命的还命，欠钱的还钱，还得很自在，还得很痛快，这叫不昧因果。啊，不是那个果报一笔勾销了，没这个道理。第5个问题，若是见到他人佛法讲的头头是道，可是却没有以身作道，好像父亲一面吸烟一面又教训孩子吸烟的害处，啊，让听者心生烦恼，遇到这种情况听者如何是好？隋唐时代天台智者大师教导我们，能说不能行，过之思也。好老师，他讲的话是真的。啊，这个父亲吸烟，告诉儿女不可以吸烟，吸烟有很多害处。啊，他能说不能行，他说的是真话，说的好话。好老师，我们应当要听从，要学习。啊，那是他自己的老毛病、老习气改不掉，啊，这个不必去管他，他是过之思也，能说又能行啊，过之保也，啊，那个就更少了，能说能行是过保啊，能说不能行是过思啊，啊，只要他说的是如法，啊，没有说错，得过思啊。啊，我们应当听从好的教诲，啊，不能因为他的过失啊，哎，就疏忽不听他的，那我们自己的损失太大太大了，啊，所以天然当东西啊，细细的去思维，他如法不如法，如法就应当接受，应当好好的学习，啊，尤其古圣先贤常讲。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啊，找到一个完全没有过失的人，你跟他学，你找不到啊。到哪里去找啊？啊，这就是过分分别执着了。啊，所以佛菩萨的教诲是正确的。第六个问题，设法界一真庄严，地狱恶鬼及畜生道也庄严吗？庄严两个字怎么讲？庄严两个字是广义的，啊，意思就是美好。地狱道的众生见到地狱那个形象，他觉得那个很好，所以美好这个概念是多层次的，是多方面的。我看到这个很美，别人看到讨厌，可见的每一个人境界不相同，每一个人庄严的审查的认知啊，也不相同啊，所以设法界有设法界的庄严。啊，那么在设法界里面，人法界跟畜生法界比较容易理解。啊，我们看的是畜生，
这次我们到澳洲，澳洲大家会联想到无尾熊啊，无尾熊他觉得那个尤加利树叶是最美好的，最喜欢吃的这个东西，连其他东西他都不吃，它是最美好的，它的庄严。我们会不会吃尤加利树叶呢？所以你从这里就能体会到庄严美好啊，要严格的说每一个人都不一样啊，所以都有他的庄严啊。所以佛才讲设法界一真庄严，各有各的嗜好啊，各有各的爱好啊，就是这个意思啊。但是那个爱好的时候审美确确实实是有很大的差别啊，有很大的差异啊。第七个问题的问，为什么罗汉还有各因之名？各因是讲投胎啊，投胎之后啊，过去生中的事情忘掉了啊，阿罗汉去投胎的时候清楚，跟我们凡夫不一样。我们凡夫投胎的时候是迷迷糊糊去的啊，所以他才会投畜生胎啊，投恶鬼胎啊。如果心底很清楚，他怎么会做畜生呢？啊，最近我们听到几个故事，真的就是这一两年的事情啊，有五个去投猪胎，去就变成猪了，有两个投狗胎。如果投胎清楚，他决定不会选择去做猪去做狗，不可能的事情。所以凡夫投胎迷惑，畜胎也迷惑，阿罗汉投胎清楚，畜胎迷惑。佛在经典上讲啊，投胎时候在母亲胎胞里十个月叫胎狱啊，等于地狱一样啊，啊，完全被封闭在胞胎里头啊。啊，母亲喝一杯凉水，就感觉到自己在寒冰地狱；喝一杯热水呀，就像在火烧地狱。啊，受极大的痛苦，所以过去生中的事情啊，忘掉了。这个情形我们可以理解的啊，我们观察有些小孩很聪明很伶俐啊，在害过一场大病之后啊，他的这个记忆力衰退了啊，我们能看到的。那么一场大病都能够把记忆力丧失，何况这个胎狱之苦啊，那超过病苦不晓得多少倍。阿罗汉的定功不够啊，啊，还是经不起这个大的灾难、大的痛苦啊，所以丧失记忆力啊，这就是各因之谜啊。但是这样的人呢，他不怕啊，为什么呢？有大菩萨会照顾这些小菩萨，这些人很容易就。啊，虽然迷惑了，时机因缘成熟了，遇到这些大菩萨给他一点，他就有信心过来了。啊，不像我们凡夫啊，凡夫佛菩萨呢，怎么点我们都点不醒啊。啊，所以那些人就是我们经上讲的善根福德非常深厚，啊，就真正立根的人，啊，一点就通了。第八个问题，这位同学问的，所以迦摩在大陆修学净土法门，啊，也听净空法师你讲经的录音带，可是他还是坚持要练气功，那叫菩提功，
如何才能劝服他老人家放弃气功，专修念佛法门？这个念气功也无碍，啊，也不妨碍，就让他去练巧了，啊，一面念功啊，一面念佛就好，把菩提功改成弥陀功不就行了？这问题不就解决了吗？啊，一面念功啊，一面念佛。啊，昨天我在澳洲，啊，有一些这个澳洲的一些同修，啊，是当地人，啊，澳洲人，也曾经问过这些问题，啊，问这个讲这个练气功，啊，练气功的目的呢是养生的，啊，是讲健康长寿啊，啊，那么我跟他们谈话。他们看到我这个样子，啊，70多岁的老人了，他说看起来不像啊。他问我练什么功啊？啊，我就告诉他，念佛这个法门超过任何气功，啊，哪一种功功夫的时候？都比不上念佛法门啊！念佛法门修的是什么？清净心的，所有境界都随心转了啊！所以心净，身就清净啊！身心清净呢，百病不生的。练功不能比呀！啊，你为什么不念佛、不修清净心呢？啊，身心清净，我们的生活环境就清净。啊，生活环境是现在这个一般人讲的磁场，磁场好，哎，气氛好，啊，到这个地方大家感受就不一样了。清净心的磁场啊，就能够摄受一切众生啊！不学佛的人，很多宗教的信徒，嗯，到我们这个地方来，他都很欢喜啊，我们很亲切地招待他，他都舍不得离开啊！这叫磁场摄受啊，是清净心嘛，真诚心、清净心。慈悲心啊，你只修这三种心，比什么气功都殊胜啊，哪个气功也比不上啊。第九个问题啊，想修清净心，闭门家中独修，或是与大众共修，两者何者比较妥当？两者要同时并进，家里面独自在修是提升自己的境界，与大众共修啊，是你清净心的发挥啊，利他了，自行化他，同时去做，没有先后。真正的清净心要跟接触一些大众当中，你才能真正修得啊！你要是远离大众了，一个人到深山啊里面去住个小茅棚啊，不错，住个几年心清净了，在都市上走一趟了，哎呦完了啊，那个不是清净心啊，清净心要经得起考验。那么清净心怎么修法呢？顺境善人，你接触的时候不起贪念；逆境恶人，接触的时候不生烦恼；
你心才会清净啊。否则的话，你那个心经不起考验呐。啊，顺境善人一接触后就生欢喜了，就起贪爱心了，这不行啊，你心不知道，被外面境界转了。啊，逆境恶人就讨厌了，就成灰了，这个不行，你的心不平等，不清净。所以真正修清净心，修平等心，要在广大群众里面啊，顺境逆境善缘恶缘，在这个里面学《金刚经》上讲的两句话：不取于相，如如不动啊，外不着相啊，内不起心，不动念，不分别，不执着啊，清净心是这样修成的啊，不是离开一切群众啊，啊，离开一切群众，什么都学不到。第十个问题，众生流转生死，就是因为一念无明起，在那一念之前是什么？是清明吗？如果是清明的，那为何还会起一念无明？这个问题不知道是哪一位同学问的，问得好，这个是佛法自古以来叫大问啊，根本的问题。这个问题我在此地不能答复你，我教你，你去读《楞严经》，在第四卷里面，当年世尊在世啊，楞严法会里面，富诺那尊者就提出这个问题，跟你的问题相同的。你看看释迦牟尼佛在经上怎样答复富诺那，你要看懂了，你就大彻大悟了。啊，你要看不懂，我跟你讲，你还是不懂。啊，在楞严经上。第十一个问题，用诵一部经的时间来专念佛号，这个功德是不是比诵经来得大？诵经或是念佛，何者功德较殊胜？你提出这个问题，我老实告诉你，诵经也好，是念佛也好，都没有功德。你知道什么意思吗？因为你妄想分别执着功德，所以你没有功德。你要离开妄想分别执着了，诵经是功德，念佛也是功德，功德是平等的，没有大小啊！你一定要执着我怎样得功德，你看你的私心多重啊，自私自利，有自私自利没有功德啦，那这个念头要打掉啊，啊，打掉才是真正功德啊。